动态清零，它并不意味着它追求的是零感染，因为这个病毒它是有独特的，这个疾病也是比较独特的，所以它导致这个病毒所导致的疾病，从它的疾病谱的情况来看，它有相当一部分比例是无症状感染，即使有症状，它的症状也不会像其他的传染病，特别是 SARS， 它比较容易识别，容易诊断。那在这种情况下，加上它的传播途径非常容易实现，像这次的奥密克戎的流行株，它的传播力又这么强，可能当下我们对这个疾病让它不感染，我们的实际的能力包括我们的手段还不完全具备，但是我们会尽量的追求的少感染，要追求的是一旦感染我怎么快速的发现它，识别出来，然后快速的采取一系列的措施来努力的把传播途径切断，来保护绝大部分的易感人群，甚至我们全部的易感人群，但是这是我们的一个理想了，不被感染和传播。我以为这就是动态清零的精髓，不能把动态清零理解为就是零感染，我们追求的是要尽量的不感染，但是动态清零的核心是怎么快速的发现，快速的扑灭，来保护易感人群不再感染，就是快速和精准是动态清零的一个精髓。快来订阅通识，按旁边小铃铛给我们点赞和分享哦。如果有什么想说的，也欢迎在下面多多留言。